我的立场，试着聆听我的情绪。别怕，跟我做朋友。总是很幸福，有没有想过女生想要什么？别走，跟我抱抱嘛，拜托。螺丝不太正常哎。走吧，我们一起去帮他。很舒服，穿在我脚上，想拥有长度。如果不是他们在做什么？来体验。小心！又怎么了？就算失去了，也不会失足，因为我站得稳。拜托，请带我一起走。你们看，我跟你们是一样的。拜托，带我去鞋子的魔法园地吧。拜托，拜托！穿在我脚上，我感到满足。就算失去了，那双鞋子好棒！请你们教我做鞋子的方法。站得稳固，请相信，我很幸福。嗨，如果你不是罗斯蝎杜瑞拉的话，就是我看过最大的只血小精灵。